德林与慈禧，是一个很经典的一个话剧，然后是何继平老师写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故事。然后其实这个没有大家想象的那种宫廷里面的明争暗斗啊那种，其实更多讲的是一个感情，是一个很真实的、很真情实感的一个故事，然后也让很多历史人物，包括德龄，包括慈禧，包括光绪啊，包括皇后啊，这些人之间，有很多真情实感的表达。戏份还好，不是特别多，然后但是几场的戏呢，就是跟每一个角色都有的对手戏，基本上我这个角色大约有4场戏都是跟4个对手，就是每一个角色都有对手戏。我从来没有演过这个清朝戏，而且这是我第2次演话剧，所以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难的挑战。因为首先我对话剧表演就不是很熟悉，因为这个跟我们音乐剧完全不一样，所以又演一个真实的一个历史人物，然后又是跟这么多老师和前辈合作，所以压力真的很大。每一天都会有收获的，可以。每一天的排练，包括我们私下相处，因为各位老师其实对我的影响也很大的，因为我是一个很喜欢观察别人的人，就是我不太喜欢问，但我喜欢看。其实很多东西都是私下我在旁边看他们排练，看他们演出，就自己能看到很多东西。就是作为演员也好，作为艺术家也好，让我看到更多的其实是他们身上的一些特质。就是没见过这种表演形式。你们从小我妈妈以前做演出公司的，就经常会做国外的、国内的一些好的演出去青岛演。那从小是不是看过好多演出，看过舞剧，看过歌剧，看过话剧、交响乐，这些都看过，但是没看过音乐剧。在那一年突然看到音乐剧的时候，哇，真的是大开眼界，然后就没想到还可以在台上跳的也好，唱的也好，演的也好，然后又是一个那么脑洞大开的一个故事。怎么可以把猫在台上演成这样，所有人的状态动作全都是猫，然后音乐又好听。对，第一次见到这种表演形式，很震惊。这个问题问得好，我还真没想过这个问题。其实如果没有看到猫的话，我可能就不会在那么早就知道音乐剧这个东西。那不会知道音乐剧这个东西呢，我上大学的时候可能就不会考虑学这个专业。对，这是有联系的。是啊。那可能就学音乐类的，纯音乐类的，或者纯表演类的，对专业。坐着，就是坐着。对，因为啥也不会。我就复印都是现学的，怎么复印机器？我是一个电脑盲，我连 Word 都不会用，我就只会打字儿，QQ 聊天，仅此而已了。那后来复印学会了吗？学会了，现在忘了。学会了。3个月学会复印了。对。3个月学会了哪些技能？技能真没学会什么技能。会复印。是发胖了，胖了20多斤，因为我们公司伙食非常好。主要是不开心啊，不喜欢。你就我在排练厅，你让我在通宵在这排，我都不走。对吧？你让我在办公室多待1分钟，我都做不下去。我离职的时候他们劝我别离职。对。嘎子不是劝我，嘎子是那种，他觉得很佩服我，也就只有我能干出这样事儿来。对，我们吃过一顿饭，对，当时我刚辞职。
他是对你的辞职呈这种赞同态度还是？肯定赞同，他支持我。他只是说没有想到你会有勇气从那儿离开。对，但因为觉得也在北京找个工作很困难呀，因为我们都是外地来的。那个时候对市场好不好没有那么大的感官，能找着戏演就不错了。哦，还没有考虑大环境。他还考虑大环境，连饭都吃不起了，还考虑什么大环境？那个时候没想那么多的。那个时候是哪一年？13年。13年。对，我那时候后来先演了几场巡演的《阿凡提》，演完就彻底失业了，歇了半年多吧，没事，什么事儿没有，什么事儿没有戏，在家待着，没钱。我觉得我职业生涯结束了。那你在现场怎么掩饰你的这种？没法掩饰，就这样在台上唱，然后所里演了一半，我就演不了了。然后肖杰老师就把我换了。是因为身体的原因，还是因为自己身体条件出了状况，还是什么？这个有很多种因素，因为那个时候没有舞台经验，没有舞台经验呢，我会因为那个戏真的不好演，也就是现在也不好演，那歌太多，10几首歌全都特别高，就排练的时候200%的劲儿使在排练上，因为你没有任何舞台经验，你也没演过出，你不知道怎么去分配你的体力和你的机能，你把所有东西全都消耗在排练里，又紧张，我那时候又小，然后第一次上台商业演出，第一次的卖票的，第一次，压力也大，男1号，那突然就出问题了。那次不光是成长，那次让我知道职业演员应该怎么做，就是要保护自己，要让自己不管在任何情况下上得了台，这才是职业演员。不管你的压力有多大，不管你的身体是什么样子，你都要学会控制你自己的身体。所以你对自己身体要非常非常了解，这个是演员必须要做的事情。碰到新戏都会疲惫，就准备的时候，就我是后来我离开团了以后呢，就有自主选择权了。那我就会去演一些跟我本人非常不像的角色。但是你要是塑造这个过程，对，很难。这个过程非常非常痛苦。我每次接到新戏，拿到剧本，在家看剧本的时候，他说：“哇，这次真是玩大了。”但是还是挺过去。其实这就是一个进步的过程。你老做一些你很擅长的事情，你是永远留在原点。对，在团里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去外地演出，没有人看。那个时候你会灰心吗？灰心。哎呀，真的是非常灰心，也不光灰心，就是怎么办呢？这个对于演员来说打击非常大。是呀。我们排练都很认真，要排3个多月，请了国外的导演，到好的制作团队，非常精良的团队去做完了没有人看。过去呢是因为太早嘛，然后这个，我觉得这是一个就是每个国家做音乐剧都要经历的过程。对，因为我们起步太晚。对，然后所以借助这个节目啊，这种传媒啊，范围非常广的传媒，就传播量大，所以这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所以我去深入人心还是去对了。肯定不是好多了是吧？其实我倒觉得，这个不是说今年发生的事情，其实几年之前就是票房，就音乐剧已经很热了，我觉得，要不然湖南卫视也不会做深入人心，对吧？是，所以因为就是我觉得这个是跟国家发展是有很大的关系，时代的发展，时代的进步。10个人吧。我们还因为台下的观众太少了，演出取消了，所有演员化好妆了，化妆，然后等着开始吧，然后突然告诉你卸妆吧，演出取消了，为什么取消了？没人来，台下没观众，取消了，
也是您刚入行的那个。就我在团里的时候，在哪吧？哈尔滨好像是。那当别人通知你卸妆的时候，你心里感受会不会有一点？那个时候呢，没有现在想的那么多。说实话。对。那个时候还是，因为那个时候发生这件事儿，其实不足为奇的。就是你不取消的时候，下面也没几个人。演起来其实也没有。演出还要正常演。有。我是外方导演选中的。就他们也说不出什么为什么，但是他们已经做这个团队已经做这个戏做了10年了，所以他们完全清楚。其实我跟你说一个很面试呢，就是演员面试啊，导演可能从你走进来的那一刻，他就知道你行还是不行，就你都不用说话，他觉得你是，你可能在你进门的那一刻你就已经是，因为导演对角色太了解了，所以他会脑子里面一直有这个演这个角色的那个演员大概是个什么样子，可能他脑子里一直有，所以就觉得我合适。这部剧现在演了没有100场的？有100场？没有100场，没有100场。本来能演到100场的，就是演票房不好取消了。以后还可能会演。明年。收获太大了。比如。就可能改变了我后面的人生走向。这个是。我是因为这部戏辞职的，离开了北京。我是因为这部剧去的上海，对吧？然后我也是因为这部剧演完了留在上海了。我也是，那后面所有的一切就按照那个轨道发生了，对吧？所以这个是我这人生一个很大的一个转折点。变身怪医，所以我对这部戏有非常浓烈的感情。不是，我不觉得，没有什么奢侈，人就必须要有底线，做事也是一样。所以现在有哪些是你现在坚持到现在不能让步、不能妥协的，是你的底线？我的职业是演音乐剧、舞台剧，上台不能马虎的，不管我再忙，这个就是底线。对，那能胡说吗？这个？先跟您核实一下啊。这个就是你怎么权衡？这个不用权衡。但是每个人不是趋利的呀。不是，人家早就找过我了，对不对？我也答应他了，虽然没有任何的合同什么的，但是我这个人就是这样，我答应你就是答应你，我不管这一天，别人给我开再高的价格，这都没有，这是后话了，什么东西都是有先来后到的，对吧？比原来平稳了很多，怎么说呢？安静了很多。我原来脾气特别不好，特别着急，现在好多了。就是现在想的多了，就会衡量。原来不会，想干嘛就干嘛。我是想的比较远，我会往很远的地方想，所以我才会去参加社会。你要5年前打死我都不去，你谁说也没用。我觉得这个没意思，我就不会去干。所以后来真的我想了很多，才决定去参加。可以说吗？你想的什么？真的是就是像没有想到像现在这么好，但是也有想过，会不会能给自己、给这个市场、给音乐剧带来一些变化，对吧？首先让自己过得好一些，过得轻松一些，不要再为了。我现在更累了，一点没轻松。辛苦了，奋斗的很辛苦，拼搏的很辛苦，走的很辛苦。有一点，还好，我还挺得住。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对，还有很长的路。毕竟才29岁嘛。是。5分。还没有及格。为什么？时间太短了。但是你再过10年作品了呀。但是你已经有作品了。
哪个音乐剧演员没作品？那当什么音乐剧演员？这是工作呀。你没作品，那你说我音乐剧演员，对不对？对不起，我没有演过音乐剧，那怎么可能呢？啊，我是说代表作。要代表作呀。对于一个有代表作的演员来说，不应该只给自己打5分呀。但是完成程度呢？就所有戏呢，我对自己就5分左右了。但是你也努力了呀。这个有些东西是不是努力就可以的，是需要经历的。演员呢是一定要有经历的，没有经历，老天爷赏你饭吃，老天爷赏100个人饭吃。你要说你有条件、有资本、有天赋，满马路，真的是要坚持，要经历的。